龙指胯下称老斑鸠，老萧傻眼，你变了。周杰伦地表最强演唱会第一场，请到老萧跟他屁对屁合唱。我们背对背的感觉好，热热的，对，热热的，只差那个手没有牵上来而已。干嘛离我那么远？不是，因为你屁股热热的。你才热！而且我就看他，感觉好像以前的我。对，以前的你。对，因为我听你歌长大。要这样是不是？我爸也是听你歌长大。没，两个人昨晚才一起打球，结果演唱会上有纪扬。我们秀三球，谁进的比较多？还是我们要把惩罚更严重了？敢不敢？敢啊！我没有什么不敢。我有首歌叫《硬天》，老关车，老关车，老关车，老硬天，老关车，你随便找个话。变的。哦，看演唱会加送篮球赛，粉丝超赚的。没钱还砸到电视。我跟你讲，段子啊，要画印第安，是不是？画我的老板。